嗨，嗯，贝、uh, 姐都跟你说了吧，我来公司还东西交接一下，以后就不能帮你跑腿了。渣女，渣女，我我怎么渣了？你早就知道了吧？也不久、嗯，以你的业务能力呢，当一个助理你都不够格，嗯、以后让社会这样做人。我怎么不够格了？ 我这么为你尽心尽职的，我不够格啊！哼，哼，随便怎么说吧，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反正呢，我也恢复自由身了，你也喜欢不动我了。哎呀，想去吃个冰激凌，也不知道想要什么口味。不过你自己买吧，拜拜哦，拜拜。婉婉。你姓陆是吧？废话嘛。再见。 好巧、啊，不巧、啊。好久不见。十天吧，是婷就。十天其实也还好啦，因为我一直有看你的新剧，演的很棒，也很帅。再帅也没有你辞职潇洒。我这个突然被辞退，我心里也很绝望。你说英格这么大一个公司，怎么能干出这种事儿呢？太不靠谱了。 我被辞退这几天呀、啊，我心里真的是很过意不去的。我茶不思饭不想的，我生怕有什么后事，我生怕是有什么事儿没跟你交代清楚，甚至午夜梦回想到的都是你。是吗？嗯，那也没见你给我发一条消息。啊。我前两天手机坏了，才修好。哦。 这几天是一直忙着玩游戏呢吧？莫白之间好像也这么说过。嗯，徐安然突然受伤，出了点意外，所以就找我过来了。我,我知道。那这些天就多多关照了，毕竟我今天也伺候了你一个寒假。 不是你喝多了酒抱着我腿不让我走的时候了，金墨哥，你助理去银行上班了，差点忘了，这剧组不只有韩金墨一个不想见到的，我是。 代替许安然的我是演员陆婉婉，你好，请多多关照。他？哦，这是我同校的学妹。<laughs> 你好。之前是韩金墨的助理，没想到会出道当艺人。看来你们聊得不错啊，我们今天见一下导演吧。嗯嗯，待会就有完完的戏了，我们先过去了。嗯,嗯。走。怎么样？第一次拍戏，感觉好吗？ 不太好，我被导演骂了，我觉得耽误了现场的进度。没事儿，其实你不用放在心上。郑导那个人呢，就那脾气，别看他平时挺和气的，一旦拍起戏来，就跟换了个人似的。不过这样也好，能压得住演员，省得演员飘起来，对吧？嗯。其实陆总把你送进大灌篮剧组，也是看中了郑导的能力。 他能摸你的演技，以至于作品出来之后不会因为演技而被黑。嗯，我明白。哦，对了，我让涵涵多照顾照顾你，会不会太麻烦了呀？不会，他拍完戏还有空玩游戏呢。就是他代言的那个《天涯明月刀》吗？嗯，这事儿我没限制他，他自己心里有数就行。不过好像听说他在那个游戏里玩的还挺厉害的。哥<看>，导演拍完了。 要我看剧本啊！我去跟导演聊聊，麻烦林薇姐了，客气。你俩咋样啊？还行、啊，适应了。啊？可以，适应了。你腿怎么样了？哎呀，我现在整个人神清气爽。你说你这才刚出院的，天又这么冷，别到处乱跑。对啊，姐。我根本闲不住，再闲我就要成肥婆了，好吗？哎。 我今天特地把杨盛开带过来，你们俩真的一定要记着，有事要想着点人家。好，依薇姐来了，我给大家买了点水。哎<呀>，韩老师，辛苦了，谢谢。顾老师，辛苦了，谢谢。先见组的演员吧。啊、哦，辛苦了，谢谢依薇姐，不用谢,谢。走，耶。 来，烫着了吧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擦一下，没烫着吧？哎、没有，哎呀，没事儿。这个大魔王竟然有这么一面，小心点儿啊！哎呀，这有啥？没事儿。涵涵，真弄不懂你，为什么非要搬过来跟大部队一起住？这。 这剧组给你准备的海景别墅不比这好啊？我觉得这儿挺好的呀。导演也住这儿，跟他聊戏的事儿更方便。而且呀、啊，这个戏有一个特殊性，就是有很多队员之间的群戏，我觉得在这可以跟大家多沟通一下，才会更加有默契。也行，刚好王王也住这儿，你俩还能有个照应。哎，房卡。 那行，你有什么事情记得呼我啊！我走了啊。好好,好好准备通告。男、啊、一号果然不一样啊。 戏份大，责任重，一整天都拍他。可不是嘛，这机场戏我知道，这是前几集，江巡他还得演一个不太会打篮球的门外汉呢。你还口口看过原著呢，看过呀。来，我们现场准备。快看！来开机。预备，开始。 说想看韩金木挨骂，没想到今天就能实现。那个，对不起啊，各位老师，我们再来一条，再来一条吧。呃，没事啊，金木，那个可能是你打得太好了，呃，下意识就给他扣了，没关系啊，咱们再来一条。这也行，公平公正呢。来，好，来，我们现场准备，来，对，开始。 好过，这个好啊！娃娃，今天也要加油哦！加油，一起加油，加油！期末哥，辛苦了，喝口水吧。谢谢。 坐吧。不用了。好色之徒，看什么看？起来。干嘛？我要坐这歇会儿。你坐啊，这不都有座吗？那也能坐吗？我就想坐在这里。快点。哎呀，大灰狼呀，我说你多大了呀？ 还跟人小姑娘抢什么座位？你像不像话啊？管上吗？乔乔，这个送给你。最近天气不是冷吗？这个是碧涵大礼包。给，我哥让我给你的。哦，那我就收下了。但是你替我转告给你哥，谢谢他。但是，以后千万别送了，好吗？好、嗯。嗯。我的呢？怎么没有了、啊？为什么会有你的呀？ 这给你啊？这都有什么？哇，这么不错呀！我看看有没有什么我需要的。哎，我还以为有什么好东西、啊。我我文文，嗯，你刚进去就得罪人了，啊？谈这个？ 他什么时候蹲在地上吃饭了？他到哪儿都有助理扶着，跟个瓷娃娃似的，这也太敢写了吧！咱们也发通告啊，就说你发烧四十二度，坚持拍戏，呃，什么水下戏自己拍，所有的动作戏都自己上身，呃，那个、啊、你就完完完完,完，你你别干了，这容易影响心情，不看了，不看了啊！不干、啊，啊、这么快要欺负到我头上了、啊，不了、啊，不了、啊。 管，我要吃东西，我要都吃。服务员，点<缘>单，全部都点。来别菜。啊啊啊啊啊啊啊、哪里来的这些照片？放心吧，合法手段拿的，希望可以帮到忙。 为什么想帮婉婉、啊？大灌篮毕竟是公司的戏嘛，我可不希望刚开机几天就被爆出负面新闻。Eric，管好你们家的艺人。这些是……你别给我装傻。 你们家艺人什么样的德行，你很清楚。如果不想拍了，我就联系法务，按照违约合同走。别别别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杜总。这样，我替倩倩给您赔个不是。如果还有下次，这些照片我就会直接报到网上。我马上安排公关部处理。我给你一个小时的时间，我要这些照片全部消失。好。给我接公关部。 都没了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太好了吧？喂，哥哥，你妹妹我很欣慰啊，看来你还是很爱我的。说什么呢？那些负面新闻不都你撤的吗？谢谢啦，老韩腿。其中还有韩继木的手笔。 啊！你跟什么关系？你最好有个老实交代啊！不，会不会吧不？不会，我回去找你算一账、啊。秦墨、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我是不是得去谢谢他呀？对呗。 那个，谢谢你帮我。啊。你就为这事专门来谢我？啊，你为什么要帮我？啊？别想太多了，我就是单纯的看李维倩不爽罢了。既然要谢我，不应该有所表示吗？那。 那我就不跟你计较我之前的事儿了，好吧？不跟我计较，什么事儿啊,啊？你之前泼我水啊，我计较了呗。那不是我泼的。啊，不是你泼的，鬼泼的？那是上面的工作人员在搬东西，不小心把水杯弄倒了，所以才泼到你头上的。昨天的篮球赛有一队可乐……你不要。 反正我只知道，你扭头就走了，什么都不说。你看，就是你现在这个死样子。我转身是帮你拿纸去了，结果刚帮你拿完纸，一转身就被你泼了一头水。信不信我有手我也真泼你啊？哎，你说话呀！再不说我真泼你。不可能。麻烦你好好想一想。 我怎么可能会平白无故的泼你一身水呢？你说吧。所以，你就因为这个事儿不喜欢我？对啊。那现在误会已经解除了，你是不是可以重新做回我的粉丝了？可以。那好，手机拿出来。没带。脑子带了吧，记住我一会儿要说的话。 既然已经做回我的粉丝了，回去就把你用别人照片的壁纸给我换回来。你说顾桥北啊，我每天靠他的颜值支撑着我，不可以吗？不专一，这和专一没什么关系吧？不止不专一，态度还不端正。哎，那追星不就是这样的吗？啊？弱水三千，我取千万瓢矣。 我就问你换不换、啊？哎，我就是不换，怎么着？是你对粉丝要求太严格不换就别跟着我。不跟就不跟。好了，老师。好了，老师。谢谢。 婉婉，婉婉，哇，你的眼睛怎么这么多红血丝？是不是昨晚没睡好？婉婉，昨天微博上的照片是我粉丝发的，但是我刚才已经发了微博澄清了，相信很快就可以扭转局势，不会对你造成太大影响。 婉婉，这次你一定要相信我。这次的事情，我真的不知情。但是对你造成的伤害，我也很抱歉。 相信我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也很想跟你做朋友。这是我的粉丝一时糊涂做错事了，但是我一定会弥补你，希望可以得到你的原谅。你不用这样的。 不相信我，可是我一定会用时间证明的。我会弥补你。两位老师准备好了吗？李老师待机，陆老师准备。好。<laughs> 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嗯，那我先去了。<laughs> 你一定要相信我，嗯、我会用时间证明的。<laughs> 好好努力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行，看我不行，看我不。婉婉是一个很努力、很敬业的新人。韩静默是跟李飞谦下什么降头了？竟然变得这么如沐春风。